青草原结伴的知己，好朋友相知相知，同闯天与地，路上跌倒我俩相扶持，遇上困难我俩不放弃，好朋友风雨不分离，最后知己，一起的时光，一起的成长，牵手勇敢前往，一起的泪光，一起笑容着，知己像阳光。一起的时光，一起的一起笑容着，知己像阳光。原始世界历险记之重振狼威。儿子，快来参加我的庆典。我喜欢日记就来。好的，别磨蹭太久了。欢迎大家光临寒舍，参与鄙人的狼威八面半周年庆典。不多说了，请大家尽兴。等了这么久，终于能吃到羊了。这些是我特别研制的美味番薯。哎呀，看来我下辈子都吃不到羊了。狼姐，你说什么？我现在就把羊抓来。真的抓到羊了，首领万岁！你们的首领抓羊未遂，我把他送回来了。杨大力，你这个胆小鬼，有种就别跑，老子今天就放你一马。首领，狼族的贵宾都走了。还是你对我最好。快去擦桌子，还磨蹭什么？我真没用。我就知道你我又输给你了，懒羊羊哥哥。看来玩摔跤游戏，我懒羊羊无人能打。我打不过，对付你这个懒羊羊我绰绰有余。我要在我儿子面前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狼威。爸爸，魏大郎，你来干嘛？我来跟你切磋一下，难道你害怕了？懒羊羊竟然输给了懒羊羊，我真没用啊。我实在是太没用了，我简直就是一个废物。此言差矣，只要你接受了没用的自己，就能发现有用的人生。说得太好了，我无以为报。
你要是暴打我的话，那就请挪开一点啊。老头，你踩住我的人参了。我真没用。灰太狼，你太妄自菲薄了。相信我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苦其心志，你懂吗？不懂。报告队长，最近巡查都不见灰太狼的身影。那当然，有我领导的猛虎队，他还敢来吗？更何况上次还被我狠狠地揍了一顿。队长，尽管如此，羊村的防御也不能松懈呀。喜羊羊，我们什么时候松懈过呀？没有。我已经按照必胜兵法在羊村布下天罗地网，别说狼，就连一只苍蝇都飞不进来。苍蝇是意外，但狼一定进不来。灰太狼，族长，他可是狼啊！你看看他，目光呆滞，呆若木鸡。他现在只是一只可怜的狼而已。羊族向来博爱众生，我们应该帮落魄的灰太狼重拾信心。暂时的失败没有关系，还记得你研发的胶水手枪吗？你那次把全村的羊都抓住了，差点消灭了羊族。可是喜羊羊把枪改造了，把我粘到了树上，我花了一个月才挣脱下来。你是小灰灰的爸爸，作为一家之主，你更应该振作呀。别再提了，我也是懒羊羊的手下败将，小灰灰对我早就失望透顶了。我们要帮灰太狼恢复自信才行。要想重拾信心，就得先有惊人的力气。灰太狼，你来试试。灰太狼先生，以你机智的头脑，绝对能回答。已知甲二加乙二等于丙二，如果甲等于三，乙等于五，丙等于多少呢？不知道。那我问一下简单的问题吧，一加一等于多少啊？等于，我真的不知道啊。哎呦，就算是力气和智力不过关，你至少要有威风的外表。好了，你看多霸气。我还是离开古阳村，别再丢人现眼了。灰灰，
儿子。儿子，你干嘛在悬崖边玩？很危险的。我去捡我的日记，里面记了好多爸爸的事。是吗？虽然爸爸总是忙着工作，但他每天都会抽时间陪我玩。他是我心目中的大英雄。我重获自信啦！这次我要把小羊们一网打尽。喂，灰太狼，你在干嘛？大力队长吩咐我清洁投石车呀。你们这群小羊完蛋了。那是什么？好漂亮啊！队长，不好了！大惊小怪什么？快看那边！是七大恶狼！肯定是灰太狼的诡计！灰太狼，居然敢捣乱，还没受过教训吗？好惊人的力气啊！我灰太狼又回来了。灰太狼重获自信了。灰太狼，你别得意，试试投石车的厉害。老头，快走开！一个人是否英雄，不在乎你有多强大，而在乎你是否愿意牺牲自己。来吧，带我走，放过其他的羊。哎呀，别再说了！今天爸爸做了一件很伟大的事。虽然他被石头砸伤了，但他救了大家。他永远就是我们的英雄。笑容着，真吉祥。